大鹏，你看，这我妈她刚出院，也需要人照顾。你看我公司那边也请不了假。再说了，我的工资也比较高一点，一个月1万多。你不是工资3、4千块钱吗？那边也好请假，能不能麻烦你请假照顾我妈呀？啊，这也行，小雪，咱们都是一家人。你看这咱妈呀，她是血管堵塞，谁知道这么严重，一下子给瘫痪了呢。这行了，大鹏，这只要后期康复就行了，一个人照顾。这我还忙着去上班呢，这照顾妈就靠你了。行，妈，我去上班了，让大鹏在家里照顾你，这还要康复治疗呢，后期。好，小雪，你去吧。行，这路上慢点。好，妈。有什么事打电话啊？老婆子，坐这里挺舒服啊！你说说你啊，生病了，花了我们那么多钱，这老了还给我们添麻烦。女婿，我也不想这样子，这人老了也身不由己了。哟，这说的跟个不是你自己的错一样，这是你的身体，你自己怎么不管理好啊？你还不如一下子死了算了呢！这后期治疗还不知道花多少钱呢，因为你，我现在工作也不能工作了，在家里面伺候你这个老婆子，你说说你呀，浪费我多少大好时间呀你，气死我了！大鹏，你别这样子对我好不好呀？那我能动的时候也帮你们家不少呀。这我家闺女在外不挣着钱的吗？你伺候我2天怎么了？你对我们好那是应该的，伺候你，我伺候1小时都不想伺候。这个臭老婆子又脏又臭的，还在我们家整天伺候吃伺候你喝。我告诉你，老婆子，最好给我少添点麻烦。哼，现在我不上班了也好，可以出去玩，还是你闺女啊挣着钱给我们花呢。今天我出去打牌喝酒去，你在家里面待着啊，听见没有？那上午吃什么饭呀？吃什么？喝点凉水就算了。吃饭？你配吃饭吗？一个造粪机器，在家里面添麻烦。哼！大鹏，叫什么叫？叫什么叫啊？做饭了吧？做饭？哦，不巧，今天我朋友约我出去吃饭呢。你呀，喝点水就算了啊，也饿不死，饿了就喝一口啊，拿着。哼，你腿不能动，手还能动吗？大鹏，你这一出去都是一整天，要不行，你把我拉到屋里面去吧，外边太冷了。你怎么那么多事呀？我这急着呢，在家里面好好待着。哼！大鹏，大鹏。哎呀，这样也不能光让他喝水，万一到时候身体出了事，我咋做可就完了。给他个干馒头，饿不死，够他吃几天的呢。死老婆子，那今天我心情好，给你一个干馒头，你吃吧啊！我可警告你，你呀最好给我老实点，嘴巴不要乱说什么，特别是在你闺女面前，要不然的话，哼，每天都是我照顾你，你说点什么错话了，
你给我等着瞧。反正你闺女这2天加班，她也不知道。你自己明白没有啊？我不说。哼，算儿聪明，干馒头省着点吃。我出去潇洒潇洒去，唱个歌。别吃那么快啊，下午可就没了。知道没有？你怎么知道没有？知道了。哼。小雪，这上班去了。是呀，大鹏，像你这样的女婿真是不多见。你看你这么孝顺我妈，这我上班也放心了。大鹏，谢谢你，这我也发工资了，等一会儿我给你打过去2万块钱。好。闺女，你能不能不去上班了？要不你给他换换，上哪去上班？你在家陪我呀。妈，你看看，这说什么呢？小雪她工资高，你这后续康复治疗需要更多钱呢。小雪这干得好好的，就让她接着干呗。对呀，是不是呀？对，这大鹏说的也是。妈，你呀，在家好好的，知道没有？闺女。行了，妈，这时间也该到了。大鹏，你看这起风了，一会儿把妈推到屋里去好哈。好，这屋里面地儿还补汤呢，你喝完再走呗。我就不喝了，我先走了哈。啊，这么闺女，小姐瞧，闺女，闺女。妈，你这怎么咳嗽了呀？小雪，没事，可能啊这边风大，刮的咳嗽了。等一会儿啊，我给他包点药啊，有药给他吃。你走吧，走吧，啊。行，大鹏，你呀赶紧把妈扶到屋里去，这来不及了哈。哭什么哭？咳嗽什么咳嗽啊？你个死老婆子，想干什么呀？你闺女在家，而且她每一次走，你就咳着哭。你是不是对她暗示什么呀？啊！我让你说，我让你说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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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让你说。你个死老婆子！我告诉你，这个家里面，我要是不好过一点，你也别想好过，你知道吗？你啊！别哭了，别换衣服，快点！打死你！你死老婆子，死老婆子！走，闺女啊，今天妈带你去超市啊买点好吃的。哎，嫂子，小雪啊，你这上班去啊？啊，对，你看这2个女儿多漂亮呀！你呀以后肯定有福。这没啥事儿，我就先走了。哎，小雪，你别走呢，这我有事儿想跟你说。嫂子，这我们都是老邻居了，你有啥事儿直接说。小雪，这有些话呀，我不知道当娘不当娘。你看，我实在是听不下去了，就跟你说了吧。你说啊，我每次走到你们家门口，我都会听到你妈在家呀，老是在那里大哭大叫的，这也不知道怎么回事。你说这大鹏嘛，他不上班，在家照顾你妈，他一天到晚的他都不着家呀，出去打牌都是玩。这大鹏他怎么能这样呢？嫂子，你肯定看错了，这大鹏在家照顾我妈呢。
炖那排骨汤什么的，照顾的可好了。小雪啊，咱们可是老邻居，我才跟你说的。行了行了，我这还带着我女儿去超市买东西呢，我先走了啊。行，嫂子。这大鹏不可能这样子对我妈呀！不行，这宁可信其有，也不可信其无。我回家看看去。好你个大鹏，竟然敢这样对我妈！怪不得我每次去上班走的时候，我妈都咳嗽，原来是她在暗示我什么，都是我的错。打死你！你上车！我上车！妈，这你怎么打呀，妈？哎呀，快起来！来，快坐！哎呀，快坐啊！哎呀，闺女，你可回来了。小雪，这咱妈刚才想下去走走，这一不留神知道摔倒了。哎呀，妈对不起，都是我这个错。哎呀，都是我照顾不周。哎呀，行了，谁在说？小雪，我怎么说了？你打我干什么呀？打你干什么？我都亲眼看到了，是你在家里面打我吗？大鹏，你是个人吗你？我妈，她这一生都是为了我们这一个家呀，她就我这一个女儿，她把她家里面的房子地都卖了，钱全部都给谁了？给了我们呀！啊，他希望什么呀？希望他的女儿能够过得好一点。这他生病了，你就开始嫌弃他了啊？你忘了他以前所有的好吗？当年你打他输了50万呀，人家要砍你的手，是谁？是我妈帮你还清了钱。你说你就是他的亲生儿子，你治好了伤疤忘了疼，你真是无可救药呀！妈，是我对不起你。妈，你放心，我请假，这我陪着你把你的病看好为止。是女儿没有尽到孝道，妈，以后我一定会好好的孝顺你的。行了，大鹏，我们还是离婚算了。本来那城里的房子我都已经看好了，准备定下呢。我看你也不用去了，就在这老家待着吧。小雪，不行，妈，我知道错了，我再也不会这样子对你了。我知道错了，求求你了，不要跟我离婚，妈。大鹏，这都是你咎由自取。闺女，你离婚我支持你。这么多年来，我一直都让着他，希望他能改好。这么多年，我实在是太伤心了。妈，行，妈，小雪，我们走。小雪，妈，你们不能走，你走了我可怎么办呀？妈，这是我自己自作自受，这人可不能忘了，哎，妈。老人讲那过去的事儿，